黏痰是肺燥，白痰是肺寒，黄痰是肺热。分清不同的咳嗽，记好3个中成药。对症调理：一、白痰是肺寒，寒邪侵袭了肺部，导致肺气宣发失常，表现为经常咳嗽，痰多但很清晰，通常是早上、晚上咳嗽会比较厉害，可以试试2成丸。二、痰黏是肺燥，经常干咳，痰黏很难咳出，经常觉得鼻子干干的，可以试试小青龙颗粒。三、黄痰是肺热，痰非常粘稠，颜色发黄，有时还带着一点绿，黄绿色的，还伴有头痛、发热、口干口渴、舌质发红、大便干燥，可以试试蛇胆川贝叶。你记住了吗？